Z10鳄鱼中国武装直升机是中国的现代化武装直升机代表之一，它的外形设计颇具攻击性，名字中的鳄鱼可不是随便取的，它的造型和威力都像这只爬行动物一样令人畏惧。Z10于2009年正式服役，主要用于对地攻击、战术支援和反装甲作战。这个直升机最令人印象深刻的特点是它的火力系统。Z10配备了先进的火箭弹、反坦克导弹和机关炮，其机载雷达和电子系统使得它在复杂环境中也能有效作战。飞行员坐在全景玻璃舱内，确保在作战时能够获得更好的视野，同时也增加了飞机的隐蔽性和防护能力。为了适应不同的作战需求， Z10的设计十分灵活，能快速在不同的作战模式间转换。它的高机动性和强大的打击能力，使得它在现代战争中具有相当重要的地位。总的来